要杀他，先杀我。小心！雪英，你不是说请大家吃饭吗？什么时候啊？雪英哥哥，你们这是要去哪儿啊？青石接了龙山楼的任务，要去血刃酒馆附近追踪魔族下落，我打算陪他一起抓恶魔呗。我陪你一起去。不用不。雪英，我知道你现在武功高强，抓恶魔完全不在话下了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也想试试我的阴影刃练得怎么样了。况且这是我们青石小兄弟初次接龙山楼的任务，对不对？当然不能出什么岔子了。没事，哥，就让普阳兄跟我们一起去吧。哎，那我也要去，你们总不能把我扔下不管吧？好，那就一起去。之前去血刃酒馆被那竹林绕得晕头转向的，这回走这个路感觉好多了。嗯，这次不一样，但是为了查恶魔，我们还是要仔细查这里每个角落。是啊，这个清河郡怎么一个人都没有啊？这样，我们分头行动，都小心一点。嗯。大家过来。怎么样，有什么发现吗？除了蜘蛛网和老鼠，什么都没有。雪英，这个屋子有问题，里面异常干净，显然有人经常出入。这里离血刃酒馆不远，会是恶魔还是杀手呢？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办？青石，你来计划。那咱们就守株待兔。你想干嘛？不是，我没想干嘛。你刚才说投怀送抱的，你别瞎说！真的，青石，怎么了？你长大了，胡茬都有了。哥，男人办事的时候不要打扰。
手下留情。师父，叶前辈，要杀他，先杀我。小心！叶前辈，你竟然窝藏恶魔！他哪里是恶魔？是我最爱的单大侠。单大侠并没有真死，当年他为了除魔，自己一个人进入了黑暗深渊，舍弃了除魔，好不容易才逃出来，用尽了所有的办法才保住了他的性命。相公，但是他中毒已逝，变成了恶魔，可是我怎么忍心去杀他。所以您就一直默默地照顾他，即使他已经变成恶魔了。无论他变成什么样子，他都是我最爱的人。这么多年了，我每一天对他的感情都是又复杂又痛苦，是时候做个了断了。